声，坐守一隅，灵秀千年，涓溪淙淙，百溪汇聚，终于形成湍流汩谷。富国城处，我们有信心把它做好。静音。四川纳西，虽然见过硝烟，但更漫长的岁月里，它仍然平和相待人与自然。在巴蜀故地这片崇山峻岭间，诞生了一座激浪飞歌的小城——纳西。